爆料。那在看到今日主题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看最近和小沈阳同样被津津乐道的一个人物，就是刘谦。刘谦最近呢加盟了我台全新打造的大型魔幻情景互动秀节目《金牌魔术团》。在昨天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呢，作为节目的灵魂人物的他和主持人汪涵是一同亮相。刘谦精彩绝伦的近身魔术加上汪涵的妙语连珠，究竟会产生什么样的化学反应呢？我们一起去期待一下吧。发布会现场，担纲本节目主持人的汪涵在众目睽睽之下突然神来一笔。这是一张牌放在我的手上，然后呢我这样抓过来，哇，紧接着苏醒带来了他特地为金牌魔术团原创的主题曲，这就是魔术。发布会向全国媒体公布了节目国际化的评审阵容，香港魔术师 Eric 先生，匈牙利年轻魔术师 Milk， 日本有魔术艺术家封号的小林浩平先生，但是他们的星光依然盖不住带着魔术预言出现的刘谦。你相当于昨天晚上我也梦到。是吗？是的，我梦到你接下来会说一件事情。哦，真的吗？是的。五十二张扑克牌当中，请你随便说一张，我梦到就是你说的这一张，你相信吗？赶快随便说一张。先声明一下，我不是托吧？不是，我随便往上讲。我现在说吗？对，红桃三。你上牌来，扑克牌打开。盒子用不到，拿在手上，请你呢一张一张把牌翻开来。如果你看到红桃三，就是你刚刚说的牌，你就把它举高给大家看。预备，开始。一。里面没有出现红桃三。太神奇了！我昨天就梦到了。没有，那我是什么样子的？就是这个样子。而且我梦到你会说红桃三。所以今天早上起床第一件事情，我就是把红桃三放到口袋。这种短时间里的预测现象呢，是可以学会的。所以今天呢，我要把这个表演呢当成一个礼物，教会在场一个人。明天有人生日，所以我把这个表演呢当成一个礼物呢送给我这位朋友，祝他生日快乐。谁会幸运地成为这份魔术礼物的拥有者呢？除此之外，刘谦还在现场送上了一份更加神秘的预言大礼给电视机前的观众。据说这份礼物会预言金牌魔术团4月12号首播当天的重大新闻事件。所有谜底尽在本周日娱乐无极限为你揭晓。